恭喜你，恭喜啦！我是不是说第二次一定让你成功？辛苦你啦！我是不是第一次叫你不要做？应该陪你的，是不是？我就是不喜欢人家给台阶。我第一次看到自己的标签。谢谢你信任我，让我跟你这两条线。我上次真的是这样。宝宝来了啦！不哭不哭，眼泪是珍珠，但是每一颗珍珠我们都会变成我宝贝。哦，谢谢，谢谢你有意志力啊！啊，谢谢。客气，颜真。颜真，我们做到了 ，High five！